好美啊。在山城这一天能和你在这里吹吹风走一走，好舒服啊。是啊。哎，你有没有捉过虾？可有趣了。哎，看我找到什么了，你看，海螺。这里怎么会有海螺？看来这里曾是一片汪洋大海，谁成想海枯石烂，如今只剩下这只海螺，见证流失的沧海桑田。哎，我听人说，只要把这个海螺放到耳边，就可以听到大海的心声。怎么只有风声？要听大海的心声，当然得闭上眼睛用心听啊。是你